不好意思，我前几天都生病，所以这个声音可能有时候讲到没什么力。麻烦你们帮我看好。今天我要讲的题目基本上，因为就是从一个华教的大环境来规划，宽柔一个未来的一个发展计划。不过刚才他们两位这样讲两下，差不多补充了很多地方，因为很多地方没有讲到，所以大家刚好没有碰在一起。麻烦怎样？是那个怎么样？帮我在我这边。我刚才我们的学弟盼盼这个感情是很投入的大概是记了不到多少年了。今天难得有个机会，让一次过把他的想法完整的呈现给大家。我觉得你可以再办第二场，就再比较。来这么多人，其实应该给更多的学生听。对我们的孩子，那个年轻一辈，其实我也听很多了。有时候听那些校友讲今天的孩子怎样？以前我们都自己做的，现在我要帮他做。学校的活动也要帮他做。怎么会这样子的？他会提到红星夜会，我就很敏感。到底红星夜会怎么样？对，学长他一上来就是那个我们读书的时候，我们就不觉得陈雅才在的时候还是很强这个要讲一下。所以这个要这样讲一下，感觉上好像很多问题因为我是偶尔回来一下，所以听一下，听下去，可能我们很多问题正在重新思索。所以我可能会比较理性一点的去谈这个问题虽然我做校长的骂人是骂很多了，不过谈问题还是可以。把这个可以吗？我开始掉了，我是骂他。还是你们想上个厕所，现在趁个时候赶快上厕所。我们讲得很久。OK， 按 F5号。当年我刚刚出来教书的时候，大概薪水那时候到回来之后，刚刚就回吉隆坡就第一间学校是寻人中学，那时候薪水算节薪，92年大概700多块，然后93年的时候是800多，因为调过几节了，节薪算结束了。到94年忽然跳到1200块。所以为什么跳到1200块这么厉害？你们有印象吗？90年代的时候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发生，会导致我们老师薪水突然绑一下，得以受益？90年代你们有没有印象？90年代是台资来马来西亚的时候大概那个年代一来了之后，我们留台毕业的每个身家一下子高得很厉害所以每个打底都1500块薪水如果你给老师才700、800，谁要跟你做？所以那时候整个吉隆坡是影响最大，所以升到1200，可是人家1500、1200还是留一点，所以第2年、第3年又1400差100块算了对，100块为华侨牺牲一下100块对，700块为华侨牺牲700块到800块那我怎么活？所以这个就是外界的一个变动，会导致我们的师资会受影响。后来我问一些老学长，才知道原来当年他刚刚回来的时候，留台毕业的工资好像只比高中生好一点罢了，因为不受承认嘛。去外面打工也是给人压到200、300，所以也是很可怜的。所以那些学长有时候讲起当年的辛酸史的时候就觉得我们真的是很好福气现在的留台一回来。所以现在好像听说读中的师资里面留台的好像比例也开始少了。至少我在吉隆坡了解了很多读中的师资几乎1半以上是本地大学毕业的。南大不用讲了，南大已经慢慢的凋零了，这是没办法的事情对。
留台呢也慢慢的外面世界更好，听说新加坡抢人也抢得很厉害，飞到台湾直接征聘。对，像这些大事，我们好像也躲在整个华教界里面，好像没有看到这些。那刚才中国崛起的部分，那个安老师也讲得很清楚了，中国崛起两面刃啊，对，因为家长觉得哇，中国崛起送来孩子，这是老师各方面竞争力。好，开始我的东西好了，所以我基本上从一个原点讲起了啊。我们讨论一下一个问题了，为什么会有私立学校的出现？啊，这个是我一个教育理论上的讨论。私立学校出现有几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就是公立学校供应不足啊，就是说公立学校开的太少了，学生太多了，特别是我们华人都希望我们子弟受教育。英国人其实不大喜欢办学校的，英国人不希望他的殖民地几乎都不办学校了，香港、新加坡哪里都这样，只不过这些地方都是华人多的地方，所以就华人自己来办。因为英国人不希望你们受太多教育啊，受越多教育越难管，所以他到哪里都不办。因为他不小心在印度办了好几所好的大学，结果印度就该闹独立了，所以他以后就不要了。所以这种情况下，设立的私立学校啊，通常素质没有那么好的，因为你没有地方去嘛，你就到我这边来嘛，所以我煮的菜煮的再怎么烂，你还是要来我这边吃嘛。所以这种类型的学校，通常是针对那中低收入啊、出不了国的啊，对，所以收费要低咯。收费低的话，老师薪水就不能高咯，所以要大班教学咯，就是这种类型的，这是第一种类型。第二种类型，就是当所有政府学校啊都可以收完所有学生之后，还是有私立学校出现。这种情况是什么？就表示人们对教育有不同的需求。对，一种情况，一种是可能宗教。对，我们马来西亚大概有70几间私立的宗教学校，因为觉得你们的政府学校不够宗教化。语言啊，华校这样子咯。还有一种情况是什么？对教学质量有更高的要求。对，这种是针对说这种情况，通常是家长比较有能力的啦，所以通常就比较这种学校就比较盈利性啊。大概在全马，在教育部的统计上，大概有全马有80几间以上私立的英文中学啦。听说有一间在这边好像很出名了，不过大部分都集中在。金融新山好像只有那么1间2间啦，金融波是比较多，不是一个“字嘛，那个在教育部80几间里面的1间了，甚至有些私立学校从幼儿园搬到小学，搬到中学，甚至搬到学院，一个完整的体系，这个在金融波很多这样的体系，你们大概是这边不太看到这种情况啊。所以对于这种类型的基本上就要讲究教学质量，因为都很贵。好，我们看下来。我们看一下战前的情况怎样？战前华校的出现是怎样？因为英国人不得要办学校，然后人口又增加，对。然后另外中国也是有影响那时候，中国开始对外，特别是辛亥革命之后那种冲击力，还有国民政府，其实讲一下，国民党政府的确对华侨比较招手，在那个时代是很积极的，所以办暨南大学也在那时候办起来，鼓励升学，还有在当时动乱的时期，很多那些知识分子不在那边觉得不安全，跑到马来西亚，跑到东南亚来，所以这也带来另外一种需求。所以一种是学校不够，我们自己办；一个是因为我们对中华文化的一种向往，所以这两种需求造成整个华教的一个兴起的一个动力。OK， 我们看一下战后的局面是怎样。战后局面英国人面对马共的挑战之后，他就要积极管制华校，因为那时候华校。也那时候很多报告都显示，马共很多时候渗透到华校去，所以英国人一定要积极控制。然后中国政局局变，这个也是影响很大。一变了之后就没有办法管，就海外华人发生什么事他也管不了。然后英国人也厉害，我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可是我不准我马来西亚的华裔子弟去那边读书。然后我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以后，那么在马来西亚的中华民国那些领事馆要怎么样？就要撤咯，你就要离开咯，你就不能讲我是要代表我的国民讲话，不可以，我都不承认你了，所以你就跑掉，就把你赶跑了。所以两边这边切掉你中共没有办法干涉，这边切掉你没有承认你，所以中华民国也没有办法干涉。
所以现在马来西亚华人要怎样，就是我讲话了。这个是战前跟战后最大的差别。所以为什么战后华人的处境会比较困难？不像战前，战前中华民国可以讲话了，因为那时候你要回到那个时代啦，因为那时代马来西亚没有建国嘛，他认为这是我的侨民，我有责任讲话，所以可以透过外交途径给英国政府压力嘛。可是现在我不承认你，你要透过外交途径也不行了。中共你跟我对抗，我也不开你，所以就形成一样局面，这造成什么影响？看一下，下一张。所以我们这观念里面，你是觉得中学很早就设立，其实很晚的。战前其实没有多少间的，初中比较多，高中比较少。然后战后呢，到49年之前也是很少。可是49年以后，特别50年禁止到中国升学以后，很明显你可以看得出，初中也开始大量增设。高中也开始增设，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是南大，对不对？1955年，它都是一个背景的，因为你中学生毕业了去哪里？不能回中国了，所以就造成一股动力，造成南大一定要出现，所以它就是一个动力在那边。好，继续。所以办校的基本问题就是那这几个啦：学生来源、师资来源、财力、办学使命。所以刚才我们都很强调师资，所以当时候中学部设立的时候。中学老师要求高，对，你不可能高三毕业去教初中的了，初三毕业教初一，对不对？不可能嘛，所以一定要大学以上的资历。所以这些老师哪里来？基本上战后以来，我们大概第一个南来的知识分子，对，战前很多华校全部动乱了，跑去香港，香港容纳不下，就往整个东南亚跑，很多人跑到这边来。前一阵子问到一个。国中的校长，他以前的华文老师是从云南那边考到马来西亚来，所以很多那些大学教授级的老师跑到我们中学来当老师，所以每个老一辈都很怀念当年的华文老师。哇，当年我们华文老师多么厉害，要怎样都可以。当然啦，大学教授来当中学老师，当然程度但是不能比啦，对不对？这个局势安定了，很多人回到台湾回去当教授了。好像我在新闻中有一个老师叫王慧。以前在那当中学华文老师，安定了回到台湾去，马上碰到哪间大学当教授。他本来就是教授嘛。一种是后来南大，对，后来台湾留学了。这三者的共同特点是什么？价廉物美，是吗？动乱时间你去当大学教授，我给你安身都不错了，你还要求什么？所以老一辈了，我当校长还碰到那很老了，总觉得校长啊。可以啦，这个薪水一定请得到老师的啦。我讲怎么请？1200块，就跑到你这个地方来，你以为逃难没有？对不对？这个时代已经过了，懂吗？这个时代已经过了，可是我们那种惯性思维还在，哦，所以这个很麻烦。所以当时后来面临改制，有3个问题：华人政治精英，就当时的所谓马华领导人啊，不过马华那时候也是很多派系啊，我们也是很难看成一个整体。华教的需求，政治的当局的政治手段。OK， 继续。华人政治精英的态度怎样？小学程度的华语，中学、大学程度的英语，符合政治要求的马来语。所以导致我们最后出现什么结果？华人小学可以纳入整个国家的教育制度里面，继续保留用华文，考试也用华文。中学就面临困境了。好，重点。好，下来，华人的需求是什么？对文化的需求很大，还是说我只要有书读就可以，我孩子有书读就行了？我们是有文化使命感的，可是我们回到现实面，大部分的家长是要求什么？对华人的态度，可能认为，这边很多人讲华语，我不讲华语做不到生意，所以我要讲华语。对，要讲学英，很多人都这样。一种身份认同哦，华人不会讲华语，好像很丢脸，所以我怎样都要学，这种身份认同。一种就是文化传承，身份认同大概我会讲华语就行了，然后看字也看得懂就好了。写重要吗？对身份认同的要求不高了，其实。可是你文化传承，你就要写得漂亮哦。像刚才我们那个中华那个什么弦歌厅，对，没有底的人写不出来的哦。你叫我写，我也写不出来，因为我不是那块料啊。以前读理科班，现在读历史系读了这么久，还是那个料，没办法。所以何者是主导力量？这个其实是一个值得思考的问题啊。来继续。
所以当局的情况是怎么样？当时候他是38线毕业生，小学只可以升中学，这个是按移民政策了。对，超龄生全部不收，国中体系都不收啊，政府体系都不收，那时候情况。他的政策，受教育的政策怎么样？成为有英国人思维的马来西亚人。他的教育政策是这样子的，所以为什么重视英文？它其实是这样子。手段是怎么样？所以你不要小看英国人的手段，英国人是可硬可软的。我退一步，我让你设立独立班，收容超龄生，收容那些不到38线的人，我也保证一定可以学好的。这个是他手段，所以导致怎么样？很多都改制了。所以你可以想得出，我们那时候华人对中华文化的那种坚持，其实有些地方是很强，有些地方就很弱了。南马一带是相当强啊，所以大部分第一类型直截了当就不接受改制的第一类型几乎都在南马。中北马都是第二种类型的，就是为了要送那些落地生、超龄生。所以当时只有38线的毕业生可以升中学，所以不管哪一种中学啊，都有生存跟发展的空间，因为有78线的学生免去招生。可是1965年废除小六升学考试了，凡是所有小学毕业生全部都可以升政府的中学。这种情况下，很多读中都受到影响，包括第二类型的最凄凉。下一张，这里面你跳下一张，跳下一张，你直接跳下一张啊！因为我考虑到电脑会出问题，所以所以你看到的情况就好了。这个是根据这两书的数据了，所以60年开始改制以后，这个65年开始，你看是一路跌的，跌到69年是最低的。所以宽楼这种学校也会受影响的，不是不会受影响。实际上最准确的是，应该是当年的收生人数才是最准确的数据啦。不过因为我们拿不到这个数据，所以70年是上涨。为什么70年会上？看下一张。这个是读中复兴运动的外在因素，很多人不太要谈这个，好像靠我本事的，都是靠我本事的，不是跟外面，都不是跟那些天气有关，不是跟外在因气有关。其实上这个是很重要的。第一个，马来民族主义的高涨，对，我不觉得英文重要，我觉得马来文更重要，所以用马来文代替英文，所以改媒介，所有学校1970年小学改起，70年中学改起。所以为什么70年，然后70年同时也什么新经济政策，这个也对华社大学很大的冲击，很大的冲击。下一张，所以林开宗在分析这一段历史，他有考虑到，由于这个新经济政策的冲击，对导致华商的不满，很多华商是受英文教育的，不是受华文教育，可是他们不满，所以反过来大力支持华教，这个就是当时一个大背景。所以很多时候，那个读中复兴运动的主要动力是华社对政策的不满。下一张。所以复兴运动的时候，我们发现到有受英文教育的参与，这个是一个大背景。所以可是你本身也要强，所以当时候复兴的时候，他们重点放在这3个：校舍、设施、学生来源。特别第二类型收落地生了，不收了，我直接跟你国中系统抢小学的学生直接收。然后给奖学金，跟你抢过，对，改善师资来源，不管哪一项都要钱。教育是很贵的事情，那时候，教育成本是很高的，所以都要钱。幸好也在这个大环境之下，华商的大量支持。好，下一个。然后统考也在这个时候设立，你出路很重要了。你孩子收进来了，家长就会问我孩子出路去哪里？你当时来讲没有一个文凭出去啊，家长也会考虑很久，所以统一考试也是关键。好，下一张。好，所以你看宽中的影响很明显了。当然，这也宽楼本身的因素也很重要啦。可是整个外在环境也对你有利，所以借那个势，加上你本身的实力，所以一直飙的，就一直飙的，飙到气组，你们快上去看，别跳太快。上一张，下